总统就职纪念酒就属他最贵。琳琅满目，光用看的就要醉了，这些统统是历任总统就职纪念酒。历任总统纪念酒一字排开，除了颜色可看出政党端倪，可知道这些纪念酒价格也是会随着总统人气起起伏伏的。像是这一款李登辉时期的纪念酒，原价500多元，20年后已经飙涨到有人出价88万元。至于他的后辈陈水扁和马英九，一个因为贪污，纪念酒买一送一还滞销，另一个我承认我错了，因为政绩不佳，人气下滑，市价只停在7000元左右。至于小英的纪念酒到底是涨还是降，就看他未来4年政绩了。董新闻综合报道。